很冰哦。人顶大来，遐大家拢要落去耍。大家嘛落去来，这好凉哦。好凉哦。这个拿开就可以。下去脱。哎呀，变成比赛不用脱鞋了。这样子会卫生哦。这个不能吃，那个是冰鱼的，它个是冰镇的作用而已。我来示范。这个是不能吃的。就下去就好了。啊？就下去就好了。感受一下，看看啦。很凉哦。我帮你拍一张。很温哦。哎，还蛮凉的。真的啊，很凉啊。在那边晒那么热，赶快小孩子。它这个整个箩筐装的冰，就是今天要出港的话，抓到鱼就是要用的。里面多深？差不多一个人的深。对，可以睡2个了，没有问题。瘦一点的话，这个加到满差不多。刚好的也可以睡2个。哎，差不多是，一磅，我一支300磅啦。哦，一支300磅哦，差不多15只啦，300磅。4500磅。4500磅。重量4500磅的冰块。嗯。不敢下去哦。可以啊。谁要下去？不敢。慢慢走没关系。你蹲下去比较凉，站着不凉。对。蹲下去比较凉。你们这一批都是大人下去，上一批都小孩子哎，哇，大家都抢着要进去哎。对呀。我不想出来。真的很冰哎。小朋友要不要下去看看？你去看我一下。为了你们船长都把窗打开了嘞。你拿那根。不下去也会后悔，很凉哎。这个已经固定了。哦，这固定的，这是什么？没有固定，是你搬不动。是吧？你上来，我搬给你看。我可以。哦，好重。这个哈，这个就是挖冰的。那你找找看。看我那个猪八戒拿的是在凿冰的啦。你冰要挖它才会起来，不然它冰会凝固啊。很重哦。好重。冰哎。对啊，就很冰啊。好重哦，看起来好重哦。你们要试试看。很冰。啊。有没有？怎么样？准备跳下去了吗？摸前面会更冰。他们不能拿，太重了，太重了。有没有？很冰哦。哦，辛苦哎。准备好了吗？上次来那个小孩子，大家都要上去，男女都要下去。好凉哦。这一班比较大的瓦数，然后有打亮。所以说是你们刚才看的上面那个灯，空中的灯，它有分开，你才不会在赶的时候哦被掉，完蛋了。就要关上面就关到下面，所以我给他设计就是说，哦，这个就是上面的灯，然后这个是下面的灯，这个都是下面的灯。下面的灯是把它放到水里，还是挂在船上？对，都放在水里。水里。一盏灯，这个灯叫做路网灯。就是最前面在后面这个灯，所有的鱼要进去就是靠这个灯。慢慢关到后面剩这盏灯，它是不是在这边？然后船长这边有一个调节器，可以光可以暗，看你要多光多暗，然后鱼聚集到后面来的话，你这盏灯慢慢拉到往里面，那鱼就会跟着走。长度有到那个船的后面的。拉进去，我船长再卷起来，卷网器卷起来，这个就是卷网器，你看会不会动？这个就卷网器，卷起来，只要起来，鱼就在往里面，就这样而已。
到底了，到底你就把这个捡起来，这样就捡起来。还是很清楚，他们对，不要整个都散。可是，在国小的时候，通常比较难知道，这样所以多半要靠家长可以用电动引导。所以其实家长刚开始在好，拉紧，这样就行。好了，你可以卷了。放下去要慢一点。为什么你都不会？哦，一下就上来了。这下去的话就是不要放得太重，然后再用手剪。他们也是来，就是像这样子半天一天的变。理事长，它这个跟娱乐渔船的一样吗？娱乐渔船的钓竿？一样，钓竿大部分都是一样，但是他们钓的鱼是用漂的，那个是，因为他们还没有到，他们没有钓那么深啊，他们只是半水的啦，他们鱼是娱乐渔船都是钓那个马浪啦，小卷花枝，花枝很少啦，花枝是专业的啦，专业的钓，不好钓啊，花枝是专业的。最近是出什么鱼啊？最近哦，恰章码头，啊不就嘎啦啦，嘎啦码头啦，这个很难钓，很难钓，码头难钓。要到那个差不多16、7海里外，遇到风就基隆屿外面，基隆屿在外啊，都还在彭佳屿哦，花瓶鱼啊，花瓶有，花瓶梅花鱼中间呐。哦，它这个拉好紧哦，到底了，已经快鱼竿都快断了。不会啦。你看凸出来了，来，这里面你放。中间也有。所以其实它是对的，可是你就是要。就养。我是跟你们看。这样子就。还短还小。那小点。哦，你就可以把这个拨开，这里就没有刺，这里都是肉。等一下还会有更多。那你再从这边，没有这一只，这边一样有一个，这里这样拨起来就没有刺了。鱼肚的地方刺比较多了，你没有鱼肚的地方就比较没有刺，就可以这样子拨。好吃吗？